我本该用松条。都没中，就是咬到三下。泰国的金乌螺，好。就是我跟你讲了。OK， 追哦，拿走 ，OK， 拉开，OK， 来ถ่ายรูปหน่อยเด็กว่าอีจ้าว้าวฮอปเปอร์จีบูรูอ้าว